欢迎收看本节目，我是主持人小翔。北京时间5月29日，在经历了系列赛开局主场2连败之后，快船今天总算是扳回了一局。在科怀莱昂纳德跟保罗乔治的带领下，最终他们以118比108轻松击败了独行侠，将总比分改写为1比2。本场比赛快船赢球的关键在于泰伦卢调整了球队的轮换阵容。首先，他将雷吉·杰克逊提上了首发，这是一个点睛之笔，很大程度上缓解了双核的进攻压力。全场比赛打下来，雷吉12投6中，3分球10中4，得到了16分、3篮板4助攻，成为了球队的第3得分点。反倒是原本首发的贝弗利，今天几乎被弃用，全场仅获得了5分钟的上场时间。在赛后的采访中，卢指导也亲自解释了这件事情。他表示，中场休息时，贝弗利主动找到了他，表明自己愿意为球队做任何事情。其次就是拉简·朗多，在上一场比赛失利过后，有媒体报道他与泰伦卢在比赛中发生了激烈的争执，其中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上场时间太少。而在今天的比赛中，卢便给了他26分钟的上场时间，而他也没有辜负主教练的信任，狂砍6分4篮板8助攻1抢断，正负值高达+22，位列全队第一。而让人感到意外的是，卢指导今天除了弃用贝弗利之外，还剥夺了考辛斯跟肯纳德所有的上场时间。要知道，肯纳德可是本赛季快船外线的主要得分点之一，并且拿着4年6400万的肥约，而在如此重要的比赛当中，他竟然被球队给弃用了，这确实是很多人没有想到的事情。众所周知，快船是一支非常注重防守的球员，本赛季他们的场均失分只有107.8，位列全联盟第4位。正是因为如此，他们也想利用防守来击垮独行侠，但是这样的策略很明显是错误的。之前他们用贝弗利去领防东契奇，结果场场被打爆，然后球队的进攻还受到影响。而今天卢指导改用雷吉去领防东契奇，虽然同样防不住对方，但至少雷吉可以在进攻端打出自己的效果。不得不说，泰伦卢这次的变阵让快船彻底掌握了主动权。虽然目前他们仍旧1比2落后，但很多专家纷纷认为独行侠将会被逆转。赛后，保罗乔治面对媒体就摊牌了。前2场比赛结束之后，我们就聚在一起讨论，所有人都明白这并不是我们的真实水平。现在大家已经逐渐找回了自己的状态。虽然快船本场比赛成功扳回一局，但众将帅并没有因此而洋洋得意。比如莱昂纳德就指出，这只是一场普通的胜利而已，大家依旧需要证明自己。朗多也在采访中指出，我们还没有取得任何的成就，我们只是赢了一场比赛。泰伦卢更是不骄不躁地点出了球队的2点不足，一个是过度协防东契奇，另一个则是失误次数太多。但其实快船本场比赛只出现了9次失误，并不算很多，但可以做得更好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订阅收藏不迷路。